最后倒数，大 S 预产期进入尾声，将在五月中旬卸下货。到底最后是金牛宝宝还是双子宝宝，我们只能期待喽。人说孕妇总是容易感性，这个真的假不了。大 S 难得公开感谢妹妹小 S 一路陪伴，还说小 S 是他生命中的贵人。出道22年，他说我跟小 S 都是幸运儿，当初因为他很爱看《流星花园》这部漫画逼我去演，从此我就爱上演戏。小 S 当初是制作人，伟忠哥力邀他主持康熙，小 S 不敢去，我逼他去，所以小 S 发挥了潜力。原来是这样，才有现在的 S 姐妹花呀。那大家最好奇的是两人精彩的感情，大 S 也不避讳的说，我们是彼此的军师，在生活上也互挺，他心有后婚，我帮他去跟我妈讲，我跟小飞闪婚第一个告诉他，哇，这是隐藏已久的秘密耶。当然啦，小 S 听后也难得感性回应，我跟我姐出道都不在人生规划中，但一直遇到贵人，把我们一直推向新的领域，除了感谢，我也会好好的珍惜。姐妹俩感情好得不得了，犀利又自然的主持风格，让超多观众都一直期待他们的合体。